到你，却又惊雷起。长夜落日山河灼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。而我，则是混到宁氏和李元芳身边，与这二人同桌饮酒。对不住二位，能说句话吗？请说吧。这堂中已无空位，不知二位能否见容啊？如此甚好，我兄弟正嫌寂寞。叨扰了，请坐。李元芳的言谈举止，对韩沟复传的关切，令我感到他绝非常人。于是，我故意说了一些他们关心的话题，引起这二人的注意，拖延时间，等待云姑的到来。几位是从扬州来的吗？怎么？有没有一个叫云姑的？我就是。铁手令。我知道了。然而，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李元芳的武功出神入化，云姑等人竟然是不堪一击。这样，我便只有继续装下去，等待时机。你和云姑同为铁手团的属下，难道互不相识？在铁手团中，只有宗主一人知道我的真实身份。哦，是这样。那么，你与宁氏和元芳分头行动之后，为什么不对宁氏下手，抢夺密信呢？经过迎宾驿和铁仙观之事后，宁氏变得非常小心。我曾几次暗地搜查他的包裹，却没有找到那封密信。我不知道他究竟将信藏到了哪里，也许并不在他的身上。于是我不敢轻举妄动，只是旁敲侧击，察言观色。终于，我们到了山阳，那时你也已到扬州。宗主暗令我不能再等了，于是，我将在群仙茶楼等待李云芳之事告诉了宗主。宗主这才派出云姑、龙峰等人追到了山阳，这样才有了茶楼那一幕。哎呀！你怎么不长眼睛啊你？啊！云姑，是谁？是宁氏，追！烫着我怎么办？没事吧？你们看看老子是谁？密信在我手里，有种来抓我呀！来！宁氏，我追他。铁手令，你是？对，到县衙后院。
龙峰和云姑依着我的指点赶到了县衙，我三人合演了一出苦肉计，终于将那封密信骗到了手。密信既然已经到手，你为什么不将宁氏杀死灭口，却要把她带回到北沟大仓呢？这也是天意。宁氏这个女人非常狡猾，我一直担心她给出的那封密信是假的，于是暂且留下她的性命。本来我想让龙峰和云姑将其带回扬州，交给宗主，但当时你的卫队已经到达，扬州的风声很紧，为保险起见，我决定将她带回北沟大仓。不想这一举动却帮了我的大忙。如果你攻破北沟大仓的那天夜里，只找到了我而没有宁氏，你一定会起疑的。但我二人同时出现，又有李元芳的遗书，这样才令我顺利过关。原来是这样。如果我所料不错的话，那封陷害李汉大人的绝命书，应该是你的手笔吧？你怎么知道？分析不错，那是我用李汉的手书剪贴拼凑，最后找高手匠人精心装裱而成的。那么，你能不能给我说一说李汉之死是怎么回事啊？李汉和你一样，不识时务，一心想做个清官，真是死有余辜。他到阳后，不管我怎样利诱，他就是拒不收贿。在扬州2个多月，明察暗访，忽而到纤户家中访问，忽而又与刺史府和曹衙官吏面谈。过了几日，竟然查起两衙的过往账目来，弄得我狼狈异常，措手不及。与此同时，我又接到密报，说李汉通过调查掌握了一份各衙门受贿的清单，里面牵扯了很多扬州的官吏。一时之间，两衙的空气陡然紧张了起来。于是我便将此事禀明了宗主，这才决定除掉李汉。本来计划是这样：利用发生在山阳的邗沟覆船事件，杀死李汉，而后做成自缢的假现场。于是，李汉到达山阳，刚一住进行馆，铁手团的杀手便化妆成蒲庸，在鲁吉英的一手安排下，潜入李汉身旁。这些你怎么会知道？还记得我在勘察山阳行馆之时，与你的一番对话吗？当时护卫山阳行馆的卫士都是李汉大人从京中带来的吧？是的，一行一共50人。那么行馆中的蒲庸杂役是从哪里来的？是县里负责安排。哦，是这样。你们杀死李汉，是要做成自缢，因此在案发之时，就绝不能有旁人在行馆之中。而李汉身为钦差，他的住所定有卫士严密保护，杀手们即使能够进去，也一定会被李汉发现，这就不可能无声无息地将他除掉，更不可能从容地做出自缢的现场。既然如此，要怎样才能神不知鬼不觉地杀死李汉，做出假现场呢？当然只能是派遣杀手扮作蒲庸的模样混进行馆，待时机成熟，以端茶送水为名接近李汉，而后出其不意地动手将其杀死。狄大人已身陷危境，
竟还能有如此清晰的头脑，真是令人钦佩呀！此外，还有一件事我不太明白，你们为什么要在邗沟覆船之前杀死李翰呢？因为当时李翰已经感觉到了危险，企图逃离山阳行馆。鲁吉英得到行馆仆庸的密报，万不得已之下，只能按令鲍冲立刻动手。可是既然如此，为什么还要留下那封绝命书？李翰并不知道邗沟覆船就已经死去，却莫名其妙地留下了一封绝命书，这岂不是一个巨大的破绽？这是个失误。哦，失误。正是。本来，鲍冲焦刚得到的命令是，杀死李翰，做成自缢现场，将绝命书留在桌案上。然而，我突然得知了李翰要跑，仓促之下，决定提前动手，便忘记告诉鲍冲不要再放绝命书。而我到行馆之后，并没有注意到绝命书的事情，而是发现李翰尸体的双脚离翻倒的椅子竟有2尺多远。这一惊不小，我正在想解决之法，外面响起了脚步声。当时我假装昏死，被抬了出去。事后才知道那封绝命书的事情，于是我将此事禀告了宗主。我说崔亮为何不将绝命书随文送达阁部？原来是这个原因。宗主给我传信，要我将绝命书扣下，不要上呈，我便照做了。当时我还并不知道鲁县令的真实身份，只是觉得他的行动非常可疑，没想到他竟然是自己人啊！像李翰大人这样忠正耿直、勤劳王室的好官，竟如此惨死在你们这般凶残歹毒的巨贪大恶之手，思之真是令人痛心呐！好了，就别再发感慨了。事已至此，连自己的性命都难保了，还有功夫替古人担忧？哈，就凭我鲁吉英装成的一副憨态，竟然骗过了大名鼎鼎的狄大人。我看啊，你也不过就是浪得虚名。井底之蛙，夜郎自大。实话告诉你，不要说你鲁吉英一个小小之徒，就是自负智计过人的巨贪大恶，也难逃我狄某这双眼睛。否则，我这把老骨头早就被对头们挫骨扬灰了。狄大人死到临头，竟还能说出这样的话来，可真是令人敬佩呀！死到临头，恐怕死到临头的是你们吧？狄大人这话说的有意思，我倒想听一听。不错，起初我并没有怀疑到你的身上，但是几天前彭春的一番话却令我感到事有蹊跷。你与林阳很熟悉吗？是的。他究竟是什么身份？是官府中人吗？好像不是。林阳的行踪很诡秘，可以说来无影去无踪。他并不常在北沟大仓，我也说不好他的真实身份究竟是什么。据你弟弟彭秋和北沟的护卫形容，他中等身材，面色黝黑，大眼睛，一部络腮胡须，是吗？
是的。不过，你要说什么？小人总怀疑那不是林阳的真面目。你这是何意啊？有一次他深夜来到北沟，清晨小人去见他，发现他坐在铜镜前，正在往脸颊上粘胡须。你是说他的胡须是假的？应该是。从那时起，我开始怀疑你就是林阳。是吗？你可能不知道，你写给卧虎庄庄主葛天霸的信落在了李元芳手中。而李元芳则将信交给了我。这封信对你们来说，也许有些用处。这是林阳写给葛天霸的信。那你看一看，这封信是不是林阳的笔迹？正是，这是我临行前他亲笔写下的。还记得吗？傍晚，我要你将李翰那封密信的内容默写下来。姬英啊，大人，上次你说到，曾经看过李翰大人留下的那封密信，是吗？正是。能背下来吗？卑职只看过一遍，可能无法全篇背下，但我想，宁贤妹也许可以。好极了，你马上去找他，将那封信中涉及的所有受贿的扬州官吏全部写下来。好，卑职马上去办。此事对于我们来说非常重要，一定要做好。请阁老放心。怎么样，阁老？这就是密信的所有内容。非常好啊！你们辛苦了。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怎么，又要去勤劳公事啊？笨鸟先飞嘛，姬英脑筋愚钝，还是勤谨些好，至少不会耽误公事。姬英啊，你不笨，你的脑筋好使得很呐！啊，谢阁老夸奖，那我就先去了。你自己看看吧。从那时起，我已经确定你就是林阳，而恰在此时，宁氏找到了我。妾身见过大人。好，夫人不必多礼。谢大人。不知夫人有何紧急之事要面见本阁呀？大人，有许多事情，妾身一直藏在心中，未敢言讲。然昨夜妾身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睡。想起王夫李翰之死，想起最近发生的许多事情，妾身不能再沉默了。这才下定决心前来面见大人，道出事情的原委。
他对我说起了你的很多疑点，比如，既然是李翰让你到洛阳找宁氏取这封密信，你为什么不直接到李府面见宁氏，说明来意，却要将宁氏骗到迎宾驿站？还有，铁手团的杀手龙峰和云姑怎么会找到群仙茶楼的呢？难道这真的是巧合？再有，这二人是从何得知你们住在县衙之中的呢？这一桩桩一件件都非常的蹊跷，令他感到你绝不像外表看起来的那样简单。他的一番话与我不谋而合，但是为了慎重起见，我命狄春赶到北沟大仓那间发现你的宿房之中再次搜查，果然发现了藏在脚柜之内的假胡须。除此之外，我还命狄春带着那封假绝命书到山阳访查。老爷，您叫我啊。狄春呐，啊，你把这个啊，果然，在山阳的文笔轩找到了装裱此信的师傅。他告诉狄春，是一个叫林阳的人花重金请他做的。此事一明，一切便都真相大白。我知道，你一定会将我们的行踪禀告你的主子，而你的主子势必会亲自出马。对于我来说，这正是将你们这般逆贼一网打尽的绝好机会。于是，我故意早早地将要攻击卧虎庄之事告诉你，并当着你的面派曾泰赶回扬州搬兵。然而，你们可能没有想到，大楼船驶出山阳之后，曾泰便弃舟登岸，取陆路转回扬州。曾大人，我们现在已经出了盱眙县境了。正是。传令，将楼船停靠在岸。是。你们在运河上俘获的，不过是穿着曾泰官服的替身。其实，曾泰早已率大队卫士赶到卧虎镇，神不知鬼不觉地化妆潜伏在镇中的百姓家中。他飞鸽传书，将讯息告知于我，我这才率众人赶到了卧虎镇。到达之后，我故意将鲁吉英支开，而后命张环、李朗、沈涛、萧豹与曾泰取得联系，定下了这个引蛇出洞之计。而今，尔等已被团团包围，你们的末日到了。哼，你这是痴人说梦，我是想拖延时间。
这声音便处置使卫队向你们的杀手发起了最后的攻击。哼！你还在我的手里！是你！仇旧恨就在这一剑之中。做得好啊！真是一切按计划进行，终于将这一帮恶贼一网打尽了。尽快结束战斗。是，走。
立刻发兵卧虎庄。是。嘿，呀！弟兄们，动手！守卫卧虎堂的弟兄们何在？立刻现身！黄雀在后。就在你们到卧虎镇去的同时，云姑回到了庄中，救出了葛天霸和一众庄丁，并因风可言大人的大军进入庄中，全歼了你的属下。现在你是孤家寡人了。哼，你胡说！你胡说！云姑是我的属下，她不会背叛我，绝对不会背叛我。你别做梦了！从小青死的那一刻起，我就不再是你的属下，而是你的仇人。宗主，好叫你知道，你的亲信龙峰、鲍冲、焦刚、郝强已经被我们杀死在盱眙。今天就是你的末日到了。叛徒，都是叛徒！纳命吧！是为了小青，这一剑是为你多年卖命得到的回报。我是宗主，我才是宗主。这一剑是为了韩沟死难的将士们，为了那些饱受残害的淮北百姓。呀！大人，元芳，一切还好吧？元气已死，铁手团属下除被杀者外，全部投降。好，你辛苦了。葛天霸来。狄大人，葛天霸自知罪无可患，今日特来大人面前领死。你虽身犯重罪，但关键时刻协助大军攻破卧虎庄，又主动将韩沟副船失踪的官盐献出，并装上趸船，足见投诚之意。本阁依前言，特免而死罪，准居盱眙城中。谢大人。
不杀之恩。自即日起，遣散卧虎庄所有家丁，卧虎庄充公。谢大人。你还是谢谢死去的小青吧。韩沟复传一案，自案发伊始至今日具结，已历2年又3月矣。而今元凶受首，逆魁成秦，此圣上圣福教化之功也。今运河归治，漕运宁定，盐运复兴，已在须臾之间。此黎民之幸，天下之幸也。今日本阁秉圣意，明公行，将这一干危害百姓、祸乱朝政的巨贪大恶明正典刑。来呀！将崔亮、吴文登、杨九成、鲁吉英、文清押赴法场，斩首示众。是。要您帮忙疏运河道。大人呐，您这算找对人了。就冲着您这句话，我老虎就是将这把老骨头扔在这渠上，也绝不后悔。狄仁杰顿首，前蒙圣恩，擢为江南道处置大使，查韩沟复传一案。今真相已明，大案结陈。扬州勋略引王元祁，劫匪为凶，收买官府，合谋邀劫朝廷言传，抢夺官盐，令运河梗阻，漕运不兴，淮北无盐，民生凋敝，实为恶中之首。今已伏诛。山阳令鲁吉英，扬州刺史崔亮，长史吴文登，漕运使杨九成，盱眙县令文清，立职之变，与元祁官匪共谋，情疏可恶，经三司推事，坐实其罪，就地正法，明正典刑。卧虎庄庄主葛天霸虽与之共谋，私受官盐，然事后反正，协助官军攻破壁垒，消灭逆党，寻回失踪官盐。且其次女雅清全力营救检校千牛卫大将军李元芳，终未破盐案，以身殉难，情史可嘉。臣上体
天恩量刑取士，从轻发落，使与其长女共居盱眙。工部水部郎中李翰，勤劳王室，清正耿直，志虑忠纯，因揭露巨贪黎著，为歹人所害，情实堪悯。因请四为吏部尚书，今金子光禄大夫，决同前例，恩养其家。上臣同封入部，不续再奏。今邗沟渠道疏浚，运河畅通，漕运如旧，淮北盐市再归王化。此实乃圣上之德，备于万民，臣不生欣喜之志。因上表具奏，臣狄仁杰再拜顿首。事情竟然是这样，袁琦这个逆贼，好，杀得好！像崔亮、吴文登这些巨贪大恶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邗沟复船已发2年有余，各部潜力皆不能破。独敌淮阴精诊谋查，俯仰是非，巡阅便告功成，真是神乎其能啊！简之，陛下，传旨吏部，狄淮阴折中所奏一概照准，无需复议。臣遵旨。请记得订阅频道，请记得在影片下方帮我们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